Nice, nice, nice. 它可以做铁轨，同时就尽量多挖了。书本也做了，对，书柜做了。还是我想腐肉还没，所以如果有怪也可以看看。有怪，有怪，太好了。你们 OK 吗？应该可以。我看到允月了。那个梅果怎么拿？啊，怎么有人被解决？梅果有啦，梅果我们不是拿了另一个那个叫甜梅啊，还是叫什么梅？那什么东西？那个是红菜，酸、欸、酸菜，红菜，红菜头啊，那个要甜菜根啊，甜菜根，两个人讲老半天讲不到，没有找村庄，找村庄才有。村庄，村庄，我这里有另外一个村庄，我看一下。啊。还有毒马铃薯也是有可能的。来找这个左下角，找珊瑚啊，珊瑚石头。珊瑚要找到热带海洋啊。对，要做出来。有在找，那个没有那么容易。就像蘑菇，我们还在找。蘑菇，蘑菇，蘑菇，蘑菇。可是唱这首歌就会出来。哦，那村庄营业也在啊。你这是马铃薯哎，可是要毒马铃薯。瑞比特也在这里，大家都在这。这里没有红菜头啊！黑橡木，又是他们，啊、他们那队。哇，他们真的很夸张哎！蘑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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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蘑菇。的角落。他们怎么每次都能落地找到村庄啊？紫红球花卉在哪里啊？有没有？也是橡木林或者花平原。橡木林都有。哎、欸，有甜菜跟种子哎、欸，还是我种一下？种一下，你种一下，你种一下，种一下，种一下。我可以做骨粉啊！我有骨头，我有骨头。对对对对，没事没事 ，OK OK， 应该是没问题。但如果我们找到荷叶跟那个。紫红球花，我们可以直接bingo赢。孟奈，你在地表吗？地表多早？都在地表。嗯，海。相思木船。bingo被拿走。刚刚说哪个东西bingo？荷叶跟紫红球花。能，我一样先不动，我一样去这地洞。对，你的钻厨还是有机会。好，我找钻石。啊，左上角那个啊，第一个丛林，我找到丛林了。丛林会有啥？如果有线的话，用钓鱼困难比较快。丛林没东西呢。有西瓜，没有东西要。丛林也不会有，荷叶也没有。钻石、蘑菇。不好意思，可以再说一下那紫红球花大概在哪些地方？还是我们挑战一下去地狱？我刚有去过地狱了，这个地狱门它连的那个位置，不太好、啊。是那个玄武岩。嗯，那个紫红球花哪一个地形？可以再说一下。橡木或者繁花森橡木林啊。橡木。其实都会有几率啦，只是那边比较高。是秃头吗？有的，对对对，有紫红球花，好饿，海龟都来了啊！我现在就沼泽跟紫红球花是最棒的，其他的话就慢慢来也可以。第一个啊，第一个物品你们应该也可以吧？第一个是。深板岩砖，深板岩砖，只要挖到那个啊，深板岩。哦，第一个深板岩啊。对，深板岩砖还没有。那，哈基应该有机会吧？深板岩吗？深板对，深板岩砖哦。深板岩是我现在对面的，我稍看看。对。橡木、桦木才有机会。什么事？那就又会找看有没有沼泽。
反正我跟孟娜在地表努力的找，看有没有机会。OK。你们弟弟，爸爸呢？爸爸现在在找什么？我在种我的红菜头啊。哎、哦，司马炎被弄了，红色。你有拿那个吗？骨粉？我没有拿哎、欸，我啊，还是哎、欸，还是谁可以手头上没事做的，帮我去拿一下骨粉？嗯，哈基的骨粉有几个？我刚不是说有？哈基有骨粉，哈基有。可是我在、啊、我哈基的骨粉有几个？我去。不用你不用去，你三个骨粉啊、欸哦，三个骨粉。他没东西。弟弟好像也没了哦。对，弟弟点的没东西。那个、啊、那个矿车，我想说八八也可以去啊。哦，那发动我可以。那我先弄好。啊，那你先弄好。我在我的红菜头这边啊。因为你那个如果三个直接可以让他满的话，你也可以去找哈基啊。三个骨粉可以让他买，对吧？有机会、嗯？没有啊，我不能离开我的红菜头。你还记得我们你们距离出生点远吗？出生点那边那个玄武那个什么很远？第一门那个玄武岩那边、嗯，我是有看到那个骨砖，就是骨块，很远呢、欸，有点。要去就要倒了，出发铁轨、哦。有人了，有哈基会去找你啊，哈基会找你啊，哈基没事了。好。我等你啊，等 TP。反正他们没有红彩头，我那就不得行。就我已经跑到开始在跑图了。太阳刺，有了，可以了。有了，所以菜根还有啥？珊瑚，坐船好了。啊、珊瑚跟地狱，地狱的梦娜还在地狱那边吗？没有，没有地。什么？你是什么？地狱门那边。没。我走了，地狱门那边是那个玄武岩。沉船觉得会有需要吗？沉船有机会。你们有人离这个坐标近吗？有一零四，我 TP 看看。或是多马一零四，多马零四。碎。那是。我们大家都很远哎、欸哦，那不然那个他要不要倒过去看看？那应该离出生点蛮近的。爸爸，这给你。啊，好。啊，沉船没东西。哎、okay, ，其他东西应该没什么东西了，哦、好死去了。OK， 打我！珊瑚毒马铃薯有了，毒马铃薯。好吧，那个蜘蛛线，蜘蛛，我打蜘蛛绳，用掉的。OK， 掉荷叶。好，掉荷叶。蜘蛛我刚打死一只，有掉线。我继续找紫红球啊。所以要僵尸腐肉已经有了，腐肉早就有了。嗯。然后回观众，哇，荷叶，我也想数了，我好饿。哎，那你刚刚线怎么捡到、啊？哎、欸，那个坐标，你们可以去吗？哈基巴巴，我去。对，因为那个按照之前的话，它会有我们要的东西，就是现在还没有做到的。我看到线了，我等一下。看你们做钓竿，对，你就不要打了，就钓竿在海上钓鱼。不是啊，好多怪。我要死了！啊！我给你打，那就去那个坐标吧，空投坐标，看可不可以捡到空投。没事，我这里也有怪。哈基空投可以吗？可以，我看到光了。碎，不知道附近有没有人就是了。还是一样，按照之前不打人。哎，我刚看着阿喵被铁卷打死。看得很好，呵呵，死亡之视线，故意来从这点那个、啊，跟我一样。没，他在打，然后铁巨人跳起来摸。然后还是要打铁啊，对，他打岩浆啊。没。岩浆。我这边是有岩浆，但没有那个、啊、水桶。你有水桶吗？你就可以捞。你要岩浆干嘛？我没有，我这有岩浆，嗯，那我要离开了。OK， 我去。还有要线吗？要。哦，那我打蜘蛛。他既要想要钓毒马铃薯，是不是钓荷叶？钓荷叶啊，钓荷叶。荷叶。马铃薯我有了，马铃薯有了。这边有。那我去找蘑菇好了。
对啊，我们就都没找到蘑菇啊，超神秘。看刚我死掉地狱门在附近啊，然后去地狱找蘑菇也蛮快的，好像是。但要先带一叠方块，这样子去叠。我拿一点木头去地狱好了。对，打两只蜘蛛都没有线。好像只能靠空投了。蜘蛛还是有机会，我在外面打，肯定会再有蜘蛛的。输了就输了。物品有代购就好。没错。有，我有线，我有线，两根，刚好。等你先拿空投，你看蘑菇对吧？对，蘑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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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也太累格了吧？还有啥？他的空投也太累格了吧？空投那个位置很累格、啊看秒数的话是正常啦。他从头上掉一个东西下来，这样子。对。哇，瑞德！哦，我们哇，空投你拿到对不对？我拿到空投，直接 bingo 直线哦！你看空投很重要，碎啦，放去！哇塞，空投得胜！哦，空投的，我想找不到红土地形。哦，我们想要找沼泽也都找不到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，一八九十十一十二，我们十二个，黄色三个，蓝色一二三四五六六个，黄色一蓝色一开始超多哎、欸，可我们都是要拿什么？跟要皮革的时候，前一秒就被拿走。皮革我们是直接找到，对。我們但你们有那个书，我们去村庄。然后谁在说？谁在说？村庄已经被洗劫了。慢的。对啊，打开门，看到里面有书的洗劫。然后也是好多人哦。对啊，也是我们在打那个马铃薯，然后瑞平在打我，我在打问号。动手动脚。因为我们在一直被想说，因为动手动脚。不能动手哦。动手动脚，瑞比特。没有，我也在讲马铃薯，想说怎么会一直有一个人的脚一直在那边碍事，我想啊，可恶。我也在抢马铃薯。那请问你是空手还是拿着武器扁呢？没有空手啦，我们都空手、啊。空手，要不然他就死了，怎么可能活着？火气很大，丑一丑一而已，丑一好不好？丑一。好夸张哦！警告一只，警告一只，警告一只。哦。我们也是找的崩溃，然后想说，哎、欸，有空投去找空投，上次空投都是有，现在没有的，果然哦。我刚才想说要不要去蹲空投，但是在这大家也都没有找到蘑菇哦，我们也都找不到，找到一种颜色而已，对，一种色。所以是你们去地狱吗？我们有啊，我们在地狱门附近。地狱应该有很多那个、啊、灰色的褐色蘑菇，我们是玄武岩地形，然后、哦、好可怜嘞、欸，还是那个你进去也是一样啦，幽灵山那个，玄武岩很可怜嘞、欸。报告老师，我们很早就拿到这个甜菜跟种子，但是当我说甜菜根的时候，他们说村上没有，哎、欸，我身上有个种子、欸，哎，对，好，必须得说有种子。我们重点说，我们爸妈种了很久，然后最后种到哈记骨粉过去找他，长不大，没有东西能种啊。这个我们没关系啦，至少有种。你们是没种。我想说，你说你有种子，我说我这边有骨粉，你说你可以给你星星啊，好，然后过一阵子都你那边有骨粉哈，对啊，我也那时候也这样听哦，不然你就可以先去拿骨粉，然后再去地表，再去种是不是？对啊，我想说我已经种下去了，它已经长一点点了，没事，很棒。我中间还不小心把它弄掉了，臭臭一没事，怎样？想要独占还是要猎人啊？啊，独占好了，独占好累哦，猎人很累耶。我们明明有
更和平的模式，我们可以全部都得到啊。为什么为什么要选这两个之类的？独占才刺激啊，全得到那个太快了。猎人一只，那猎人很可怜欸。那个是阿喵吗？就是他没有要玩，他没有要赢的意思，就是他来搞事就好。嗯，对啊，我会开始睡觉。如果猎人有一些技能会比较强，那再一场独占好不好？好，刚刚赢的是我们，那就哈记先抽，哈记三人小队。哈记红啊！哎，对，哈记红。哎，不好意思，那个瑞比特说了，哈记红。为什么？直接扫红色。嗯。了解，这个红是西瓜的红，这个是斧头红。阿季红，来下面一位。好，